就是我想干这个体育解说，尤其是足球解说。你觉得哪些困难可能是我面对要克服的？张老师，你照过镜子吗？你们说球的时候又不把脸放在那个角落里，你脸皮够不够厚？你脸皮很厚，我知道啊。我们这个职业是在骂声中成长。那你也不能说，不是，不，这没事儿，这当然没事儿了。不。大家好，欢迎收看小型逗比脱口秀《大开眼界》，我是让学习变得更快乐的张雪峰老师。关注《大开眼界》，了解不同职业背后的故事，为你的专业选择呢提供更多的帮助。我们本期请到的嘉宾呢，依然是我们中央电视台著名的体育解说主持人，我们的邵成一老师。谢谢张老师，很高兴到张老师做客。邵老师，你看上一期我们说到你想干我这个职业，对吧？我还想干你这个职业，是吧？咱们就给对方打个退堂鼓，可以啊。就是说，看看对方职业，你觉得哪些东西比较困难？我先问你哈，就是我想干这个体育解说，尤其是足球解说，你觉得哪些困难可能是我面对要克服的？张老师，你照过镜子吗？不是你说说这个，我跟你说，我是看过你说球的好吧？你们说球的时候又不把脸放在那个角落里边，对，我们还是有出镜的需求的。但是我觉得我还可以，还可以，对吧？我没到说让球迷说看起来就是吧？不至于，对吧？不至于。那除了这个以外，是这样啊。首先啊，我觉得干我们这一行，它的难度在于说瞬间反应。就是你要的是语言的瞬间组织和表达能力。这个就是说你看到一个画面之后呢，你迅速过脑子，然后怎么把它变成语言给它表达出来。我们曾经有一个例子，就是说有一个著名的解说员啊，他是看到的是 A， 想的是 B，说的是 C， 大家听的是 D。对，我知道。对，这只是一个玩笑和比喻啊，但是就什么呢？其实他告诉你这个体育解说和体育主持的难度在哪。你在高强度的这种高压力的情况底下去连续表述的时候，不出错我认为是不可能的，就是我们每个人都说错过，只是多和少的问题。对，在这种压力情况底下，你要在比赛快速紧张的情况底下很快的过脑子，然后把这个语言又尽可能说的简练精彩，又表达出来你的意思，不出错真的是不可能的。有的时候你出错你都没意识到，你知道吗？你这口误你说完了，事后网友艾特我或者发私信给我说你把什么说成什么，我说怎么可能呢？然后你去一翻视频，确实真是那样，对，你根本没有意识到啊，这个确实是。所以对于我们来说，零误差几乎是不可能的，你只能说减小误差。另外是什么呢？就是我上一期咱们也聊到过，这个行业门槛其实不高，入门不难，但是你要做好了是一辈子的事儿，这个逼自己成长的过程特别难。你觉得这样是最难的是吗？对，我觉得你这个行业难，第一就是情绪控制啊，第一。第二点呢，就是当比赛踢得特别无聊的时候，你要找话要说。你说对了，我不知道你们在遇到这种比赛的时候，你们怎么办？我们曾经也有，每个人处理方式当然不一样了。有的你就非常无聊的说场上场面嘛，把 A 传给 B，B 传给 C， 总是可以说的，对吧？对。另外一些呢，扯点有的没的讲故事。讲八卦，这也是一种路子。你讲，比如说球员，谁搞外遇了？那个球员什么这私生子了？这个谁跟谁是这个原来的情敌了？讲这种也有的，对吧？还有一种路子，讲历史，比如说这两个球队啊，原来这两个城市有什么历史？延展到文化层面，包括这两个如果国家队，两个国家队踢，讲讲这两个国家的历史，有啊。这个比赛踢得太无聊了，对吧？你讲两个国家的历史，讲讲故事，这有都有。好，所以根据每个人的知识储备，你的这个临场的反应，你的表达能力不一样。那我学到了。还有第三点，我个人觉得比较难的哈，就是对于球员场上的位置一定要特别特别熟悉。是，真的，电视观众有的时候他是自己是看不懂的，真的是看不清楚。但是你们解说员的话，你要把这种球员的位置给他说明白。对，甚至有些时候你要说一些根本就不熟悉的队。那当然了，对吧？我特别感兴趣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像如果说你说了一个你其实不是那么很熟悉的球队的时候，你像他球员场上位置啊，包括说球员的名字啊，这个东西你们得事先得准备多久？我认为就是最低的基准线，我的经验最低的基准线，说一场比赛和你准备一场比赛的时间是等同的，就是最低基准线。这是，就是你说一场比赛是九十分钟加上赛前赛后可能两个小时吧，就是准备比赛最少是两个小时，这是最低的基准线。重要的比赛会比这多得多，没有上限。好，这是两个小时一个及格水准，当然可能我这方面比较愚钝，所以准备两个小时及格水准。哦，行了，那我了解了，已经有说球的把握了。对，其实我跟你说啊，就是你说完这么多以后的话，我已经
构思好我怎么进入中央电视台去说足球比赛了。你别中央电视台了，你这这啊，你别给我抢饭碗，你这是互联网平台啊。好，互联网平台，我已经构思好我怎么去。张老师，还有一个，我再补充一点，你看我再补充一点，就是我们这个职业难度，因为聊着聊着我就开始想起来，你脸皮够不够厚？你脸皮很厚，我知道啊。什么意思？我们这个职业脸皮厚分哪方面？我们这个职业是在骂声中成长，对，被骂大的，你知道吧？所以这就是现在难度。刚才咱们上一期分享的时候我也说了，像我们成长的时候呢比较幸运，互联网已经发展起来了，但是呢社交媒体没那么发达，就是你获取信息相对容易了，但是你不会马上说，或者你直播一个私信有人发进来，就是你微博私信马上有人发进来，你孙子说的什么玩意儿。哎，你看你看嘛，就是如果说你在解说一场足球比赛的时候，我解说的时候不看，绝对不看。不看事后，我事后会看，事后会看，我事后会看。就是成长了这么多年，一是自己见过的相对来说也比较多了，不敢说多么丰富的职业经验，但毕竟干了这行干了15年，就是对自己的情绪管理也有进步了，这是自我的一个提升。所以在这些大量的不管是批评还是表扬，其实两方面的都有，大量的评价当中，不管是评论还是私信，我首先自己有一个客观的评价，就是你说的对不对，有没有道理，我会有一个评价。如果你说的对，我会去改正，对吧？如果你说的不对，那种毫无意义的情绪化的谩骂，或者是毫无意义情绪化的吹捧也有啊，这种的我都把它屏蔽一笑而过。就是你有这样的能力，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个成长。好，所以这个是我觉得你要做体育主持人和解说员要有心理准备。我懂了，看到了吗？我已经眼睛有杀气了啊！见面之后我该怎么办了啊？对对，接着听听张老师。其实我想问问，就是你站在台上讲课，因为我也讲课啊，你觉得最难的是什么？它是怎么说呢？就是两个阶段吧，我觉得哈，就是首先第一个阶段呢，就是在我所谓的火之前，然后第二阶段就是在我所谓的火之后。那对，我火之前我和火之后呢是完全不一样的两种状态。在我所谓的火之前，那个时候我们在讲课的时候真的是求着学生来听课，真的啊，这我一点毫不夸张，真的是求着学生来听课。包括现在我们这个行业内，就是因为我们是大概大多数老师刚开始上课是讲试听课，其实有的时候你讲那种就是学生已经报了班，你给他去讲那种课吧，还稍微好一点，就比如说你之前可能在新东方讲的那种课，你也走不了是吧？或者你这交了钱了，你交了钱了对吧？你走了是你的损失，对，你也不能怎么着，对吧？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讲的大多数都是那种试听课，他说不听就不听，然后的话说走就走了，然后的话呢，对于他概念没什么损失，是，但是他可能花了钱报了班以后的话，他在这听课，他觉得我走是我的损失，因为我毕竟花了钱买这个课，是。所以说像讲我们讲这种讲试听课的老师，讲正常课还好，就讲试听课的老师真的会在这方面。心理压力会承受压力很大，留住用户很难。对，就是说可能很多老师都会在想问一个问题，就是说我这一个试听课然后来了100个人，那就首先这100个人来就很难，知道吧？然后的话呢，这100人好不容易来了以后的话，我留住了多少，最后多少人选择了继续听我的课，是。然后的话，所有的老师都会特别关心这个数据，你知道吧？他刚开始写的时候呢，他可能会觉得说100个人留住能留住多少人，说能留住20-30，还可以，然后说来了100个人说一个都没留住，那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然后就会紧张，然后紧张的话他慢慢会多想，你知道吧？这个校长会不会跟别的分校的校长说我讲的不好啊？别的分校校长知道我讲的不好，他不请我讲课啊，他不请我讲课就没有饭吃了，你知道吧？就后面的内心是一个对对对，这就像我们解说的时候，你看了一个评论就开始想到了，哎呀，我这个会不会下岗，对，这不一样的吗？对，这个会不会火，我会不会上热搜，对吧？对对对对对对，这种。然后你看这是之前，但是之后呢，现在因为我讲课呢就是火了，对，火了。然后的话呢，可能让大家来听我讲课不是一个很难的事情。是。然后的话，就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呢？老师，我抢不着票怎么办？然后很多学生就是给我发这个私信啊。张老师，你应该是在炫耀，但是我没有证据。没有，真的就有那种就是在到时候抢不到票怎么办？然后的话，张老师，你为什么不允许我们大一的去听？为什么不允许大四的去听？为什么不允许我们社会人士去听？然后的话，等等等等，你像这种问题，我现在就之前我还可能还回一些，现在这种问题我基本上都不回。你知道我们这个行业还有一个坚持学习的一个最大的难处是什么吗？其实最难的是坚持，我跟你说。你想我讲这个预校专业选择，我研究这个东西，我研究了大概9年，我才所谓的火。据我了解啊，就是当年跟我们一起进入行业研究预校专业的人，后来其实大多数人都不干了。只有我真真正正坚持下来。然后的话，你还要去忍受繁忙。全国各地到是
到处跑，到处跑，你要一个一个转，一个城市一个城市转，你让分校的校长去认可你，你让这些分校的学生去认可你，你慢慢慢慢形成口碑，这四五年你出差真的四五年如一日，你没有时间陪伴家人，你没有时间去谈恋爱，可能你刚入行的时候你没时间谈恋爱，很多的网友或者现在很多年轻人叫只见贼吃肉不见贼挨打，说实话就是你看到现在哎呦他不就是说两个段子吗就火了是吧，而且 你没看那个说段子之前，张老师就是我其实还带来我下一个问题，就是我想问你，比如说这个段子在我看来你这是你的一个标签，但段子有枯竭的时候，我认为对吧，这是一个很大的难度，就是你怎么样持续的去吸引学生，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会不会现在遇到一些学生说我来听赵老师讲课，我就是来听段子，有来完正经课什么都没听，学了半天，对吧？很正常，很正常。我先回答第二个问题，理解。因为有的人他确实是不欢迎，说赵老师，我不可能能听你的课嘛，那你也不能说，不是，这没事儿，这当然没事儿。那最怕的是那种我要考研就是来听段子，最后考研都没听着。对，所以说的话就是我会给他中间有个比例的问题。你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段子会有枯竭的时候，确确实实，对你不能说一直在讲老的一些东西。对呀、然后的话，但是这个东西我跟你说又不可避免。为什么呢？因为现在都是短视频，是是是，我一个课程可能是一小时，四十分钟，人就切出你的段子来，他就听了一个，但其实还有其他的他根本没有听过，这种人还好。那面对这种问题怎么办？你解决就一直学习，持续学习，没办法，可能我们一直在说持续学习都是一样，本质就是持续学习是持续一辈子的事儿。对，总之我们这一期节目就想告诉大家，不管是干足球这一个，还是说干我们教育，其实你得一直要持之以恒。对。你要是没有持之以恒的这种精神，说实话你干啥都干不下来。对，行业的困难它就是存在的，每个行业都会遇到困难。 对，所以说的话你要是不能持之以恒的话，真的你很难能做到像我这样的高度。这个总结非常有高度，这个总结很重要，和邵老师的高度就是坚持。好，那我们本期节目呢就是这样，也聊了很多话题，感谢邵老师给大家的分享，谢谢张老师，下期节目再见。我觉得由中国足球来给整个亚洲足球打分是特别不恰当的一件事情，这就好比让越南给中国乒乓球打分一样，显得特别的奇怪。但是确实在这一次世界杯上，我们可以看到亚洲足球整体的进步非常明显，相比四年前世界杯一场没赢的局面，这一次日本在昨天